采编康桑达，这里是中国经济网，现在是中韩财经连线沪港通时间。今天是中国传统春节假期， A 股休市，我们为投资者准备了直击2016年 A 股大事件特别节目，为您前瞻2016年中国资本市场趋势变化，为您提供最有价值的 A 股投资策略。有请今天的嘉宾凌云。你好，主持人好，观众朋友们春节好。好的，股市是经济的晴雨表。2015年全年 GDP 增长 6.9%， 中国经济的放缓对全球经济和资本市场都造成了一定影响。那么2016年中国经济是否有望触底回升呢？在2016年呢，中国经济呢会进入一个新的阶段，典型呢就是会采取呢像这个去产能、去库存、去杠杆，然后降成本和补短板，这样五项任务会有一个破题的一个动作，增速会有所下降，大家呢会感受到压力，因为是真正的改革的开始。2016年货币政策会有哪些看点呢？货币政策的基调呢肯定是相对的这个偏宽松的，但央行呢也要顾及就人民币汇率的一个表现。中国的货币政策呢跟美联储的货币政策呢是不同步的美联储呢在收缩，我们在扩张，那么这样呢就会导致呢人民币的汇率会有一定的一个压力。但从年初呢这个全球的表现来讲，我的美联储呢四次加息的可能性已经会非常非常小，所以我觉得如果人民币汇率呢相对稳定，那么央行的在流动性释放的这个动作上面呢就会更为直接，可能会有两次的这个降息和六次左右的一个降准。第二，央行除了要动手以外，我觉得动嘴的能力呢也是非常重要的，就通过呢这种信息跟市场呢产生了良好的一个互动，来引导市场的预期，这个呢也是有必要呢进一步加强的。在这方面呢，美联储呢一直是非常拿手的。2016年在政策的引导下，哪些行业有可能培育出新的经济增长点呢？传统的这些领域里头呢会承受比较大的一个压力，但同时呢我觉得中国经济呢还是会有些亮色，比如说跟消费相关的这部分呢增速呢比较快，比如说像文化体育旅游等等这些都会有比较好的一个表现。而与此同时呢，国家战略呢是把新型工业化放在了这个首位所以智能制造等等这些呢会有不错的政策的推动和带来呢不错的投资机会。好的，那我们再来听一下连线嘉宾的观点。充电桩行业呢有可能会复制锂电池在去年的表现，所以说大家呢可以作为一个全年的品种提前布局。动力源呢是充电桩行业的龙头企业之一，它的这股本并不是很大，总市值只有50多亿，而且从目前的价格是非常低的。今年动力源有希望呢再次回到20块钱那个价位。谢谢。那春节假期结束之后，您推荐投资者关注哪个上市公司呢？烽火通讯我觉得最近呢也出现了这个调整，那公司的基本面呢还是非常的优秀可以呢在市场见底以后呢再度介入。好，非常感谢。需要了解更多有关沪港通的消息，请大家登录中国经济网韩文频道。